花花小剧场，宝贝花花，你和小叶子最近在忙啥呢？嗨，年底了，家里家外一堆的事儿，躲不过瞎忙呗。知道你俩平平安安，那二妈就放心了。哦，对了，二妈，门二哥哥的身体咋样了？应该没啥问题了。你说说二妈这是啥命啊？100年纪了，还要天天为这3个单身狗操心，就没个省心的日子。俗话说得好，儿大不由娘，您就别替他们操心了，把自个身体照顾好才是正理儿啊。有啥法子啊？养儿100岁，常有99。说来说去，还是闺女贴心啊。当然啦，二妈，小花永远都是您最温暖的小棉袄，保证上面一个洞洞多木油哦。咦，你这是在理发店吗？对呀，这不寻思着快过年了，想换个造型，添添喜气。小花啊，我可听说你上次烫头发，把爷爷气得差点犯心脏病，这咋不长记性了？哎，吃一堑长一智，我这次烫头发可是磨破了嘴皮子，求爷爷批准的哦。我家小花熊美心善，嘴也甜，爷爷早就被你哄得一愣一愣的了吧？不是我吹牛，二妈，小花现在拿捏爷爷，早就手到擒来了。哦，还有，我听说段正美又搬到新云馆去住了。说起这事儿我就来气，爹地搬个家还偷偷摸摸，天天搬来搬去的，只不过都是为了招美阿姨呗。那他如此煞费苦心，有没有感动你招美阿姨啊？落花有意，流水无情呗。他这段黄昏恋注定是只开花不结果了，哈哈哈哈哈！切，就他那个熊样，也不看看自己多大岁数了，张美能搭理他才怪呢。二妈，您说老爸有我们这群孝顺的孩子，好好颐养天年呗，结果非要玩什么黄昏恋，越老越不省心。我看就是他日子过得太舒服了，闲的。3天不打，上房揭瓦。咦，听你这么一说，我感觉好像很长时间没有修理他了。哇哦，还真是啊。听斧头山超市的经理说，这段时间老爸没有跪榴莲，害得他们超市的榴莲都卖不动了。小花啊，咱娘俩是不是应该帮超市提高一下榴莲的销量了？可是二妈，爹地最近也没犯啥大错，咱让他跪榴莲，是不是有点太欺负熊了？咋了？老娘让他啥时候跪榴莲，他就必须啥时候跪，用不着找借口，哼哼。